我现在也很忙，因为在木工厂工作。我现在也很擅长做椅子，这个是笔筒。那个，你休息吧。我推荐金济赫选手为班长的候选人，金济赫一号。查个班长就能亲切，不怕左右。金济赫已经换到园艺班了吗？这盆是野玫瑰，花语是火红地盛开的南边国度，我的故乡。这一段不是歌词吗？12月11日晚间9点，纬来戏剧台《机智牢房生活》。